有心，对治亦不难，就不难哦。佛心师智，此记录，携手相互，是因缘。常放在肩膀上方，常念。此生归我有。然后呢，你的智慧生命慧命就是智慧的生命，长养就是很长久，长长久久，不退转，不会退。这个转就不要打了哦，就是不退就好。安在哈，长养就是长很长，我们用长久、永恒。那前面后面的那个恒词就是永恒哦，恒词刹那，戒久往下压叫做戒，双手就叫做限制。安在哈，戒定慧，再次戒定慧，常念此生归我有，慧命长养不退转，恒持刹那，戒定慧。调伏，这有教过了，对不对？调伏人生种种难。好嘞，这一页可以吗？可以。从头再一次哦。佛事就是佛说的意思哦，这个事就是佛头开始。按再往哈，再一次。佛事，人生20难，有心对治就不难。佛心师智，此记录，携手相伴，是因缘。如因缘，但是要打4缘呢，是缘分哦。常念此生归我有，慧命长养不退转，恒持刹那，戒定慧，调伏人生种种难。好，第1页哦。好，第2页呢？他怎么说？此际路上会佛法，对不对？此际路上会就是遇见了佛说的法，佛法，这叫做佛的道理，佛的真理，佛的法，这样知道？这是一个理字，但是我们把它借助在佛法、佛理，安在不都可以用哦。再次，此际路上会佛法，对。然后呢？心静有没有学过？有，对不对？序曲有学过哦。有。这个行就是用德，行，把它改这个德哦。正，再好行正哦，再一次。心静，行正，念律定。他想什么？想要所有的一切都一定要定，静定。安在哈，这叫做禅定功夫到家。心能够宁静，德能够正直，所以呢，我们在我们的念力里面、想法里面，它是一份的定力。可以理解吗？好，接下去呢，就是什么？心念不退转。什么样的心啊？身心，我们的身心行就是去做，我们的身体去做，我们的心念就不会退转。对，刚刚已经是心静得正，念就定，对不对？这里呢，身行心念不退转。对，我们的身体去做了，我们的心想的是正的，所以呢，这一条菩萨道路，不管你面临到逆境顺境，你就是不会退。安在哈，不退转哦。好，接下去呢，妙比如莲花，
我们说好话如口吐莲花，如果口说恶言如口吐舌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所以呢，妙手背，语呢用文字手语哦，于三声语，妙，这个变一，然后把它拉出来，语妙语如莲，像莲花啊，像莲花，不要去说，不说妄语，这叫做说谎。这一批人在你的嘴边动一动，叫做说谎。妄语就是说谎，安在哈？不说谎，所以这个说要不要打？不用，不说谎，大家知道哈？对，妙语如莲，不妄言。好，可以吗？可以哈。好，接下去是什么？真善美，真善美德，身口意。好，我刚刚已经讲过了，我们的三业的下面，身三意四意三，加起来多少？10。对，往好的就是13，往邪的就是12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所以慈济是不是真善美的世界？是。真哪个真？慈济上人带领我们做的就是真人真事，我们的大爱剧场都是真人真事，知道不？所以真所做的都是真的。那么慈济所是一个什么样的团体？我们是 NGO 联合国 NGO 的一个非政府组织的一个这个会员国呢，对不对？它是行善的、善行的。那么美在哪里？团体的美在谁？个人啊，我们自己哦，所以真正是很美哦。如果有不美，人家讲你不美的时候，就是怎么样？我们弟子做错了，没有受教，在让上人背负了我们的这个业力，我们真的是不行哦，对啊，所以实际是真善美这一份的德，都能够呈现在你的身口里面。好，接下去呢？会善会就是育善知识，善知识就是有善智慧的人。我们要在慈济里面，我们所教到的都是善知识的人，有智慧的人。会善知识难不难？并不难。对，所以无上心地不尽人什么？人间净土在身旁，这个叫做旁，这个叫做边，旁边两个字，这个身旁就可以了。这个边是属于边缘哦，因为它是地平线。这地平线的90%这是土地，90%这是水。水呢，这个地方有一个岸边，这叫做海岸上面。这个岸上面都有一个上面灯塔，这个灯塔做什么用的？导航。对，照亮迷航，对不对？让船只可以找到它的港湾，所以那个灯塔所以我们常说灯塔都照哪里？照着下面灯塔下面，照不到，对不对？我们很丢脸惭愧我们要让灯塔的灯还可以照着下面，不是只有照远方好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老师那个旁边你就这样把这个拇指放下来，那就是旁，身旁，在身旁，人间净土在身旁，身体力行菩萨道。好，再来是什么？坚固心事无坚固，这个叫做这个叫做力量，坚定的力量就是毅力。然后呢，90这叫做坚固，
坚固就是比坚还更胜一筹哈，所以用90，所以坚固这一份的道心，这样知道哈？坚固道心怎么样？事无难，事没有难了哈，所以就不难，知道不？坚固道心，不难，什么难？事无难啊，事情没有难，对，这个事无难，要知道哈。你看哦，实际的事情有没有困难？没有一个是困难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坚固这道心，事情没有难，对。所以呢，人生哪有20难？所以人有20难，就一样也不难，对不对？就是有心去对治，有心对治，这个对治就是修行，这样可以理解吗？理解。好。